晚辈自知不是老前辈的对手，教主曾说过，老前辈神威盖世，就算我等4人联手，也绝不可能战胜老前辈，还请老前辈三思。说白了，若是执意要阻拦的话，4人也愿意一战。同时也验证了修行界中的一个说法：于正海的修为和他的师父平齐，连4大护法都如此修为，于正海有什么道理不是8叶金莲法身？勇气可嘉，本座欣赏你们的勇气，念在踏云靴的份上，本座网开一面，让开。对这4个人的印象还行，所以谈不上对他们有杀心。随手补了4张雷钢卡，若他们真想赌那1%的概率，那便只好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了。退！虽然很不想面对祖师爷，但大业当前，岂能说退就退？我等要给教主争取时间，有红衣撑不了多久，3方的防御禁制快被打破，不能退。我再说一遍，退！教主不在，由我行教主之令。遵命。身上毫无气息波动，但那股无形的气场，足以让人望而生畏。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1000年岁月的磨砺，已经让阁主拥有这股气场。师傅，前面！那是净明道关押牢犯之地，有上千道禁制，难怪幽冥教4大护法为于正海争取时间。以于正海的实力，想要破除这1000道禁制，的确需要花上一段时间。大师兄，快！别让大师兄跑啦！声音渐行渐远了。想逃？师傅亲自出马，大师兄跑不掉了。净明道的千重禁制被连续不断的进攻减弱了许多，随时都有可能消散。于正海会在哪里呢？那么魁牛背上必是逆徒，强化版的牢笼束缚显得更平顺，速度更快，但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。道门神咒，附身神咒，怎么强化版展示出来的不是天地牢笼，而是像道门附身神咒？追，这一波他跑不了。神咒没入峭壁后便消失不见，说明触发了效果，孽徒不可能躲得过。孽徒躲躲藏藏就能躲过本座的神咒。神咒的速度太快了，一闪即逝，有利有弊。惩治孽徒，获得300点功德。惩治？这种提示倒是第一次见，这说明附身神咒命中目标。于正海的衣服，记得于正海在金庭山上修行的时候，所穿的衣服尺码便是这般大小。哼，真是好一招金蝉脱壳。尽管如此，他也不可能离开得这么快。难道像燕子云三一样，使用了某种遁地之术？追踪印记，这些钢印的进攻性并不厉害，是修行者的一种追踪印记，也是入门级的修行印记，比较简单，消耗也不大。如果目标有修为的话，这一招并不好使，但牢笼束缚的效果触发，那对方的修为也会被束缚，就无法抵挡印记的追踪。然而，没有任何动静，也没有任何感知到生命体的存在。难道是魁牛强行拖着他飞走了？应该是某种修为外的施术方式，促使魁牛离开。除了巫术这种对施术时间要求高的，多数人都喜欢修炼道门的功法，
一些修行者之外的辅助工具，比如云长羽衣、天阶武器，比如调动阵法的阵旗等。孽徒，看来离开摩天阁后，没少学习其他的东西。玄天星芒，迷你版。随着修为的逐渐恢复，使用徒弟们的功法和技巧也越来越熟练，威力或许不如元神结界，最起码砍树还是不成问题。没了修为，你能等到几时？回。净明道的禁制撑不住了，净明道剩下的人应该就躲在禁制之后，否则于正海不可能大费周章使用大玄天章强行破禁制，或许能从他们身上获取点关于于正海的信息。幽冥教撤了，大家小心，那是幽冥教中人。若非老夫，尔等早已命丧黄泉。多谢老先生出手相救。大恩大德，无以为报。获得15人的虔诚朝拜，获得150点功德。这老夫还真是功德无量，可惜你们的生死与老夫无关。如果不是老先生及时赶到，净明道恐怕……唉。幽冥教欺人太甚，净明道曾围攻金庭山，有此一劫，也在情理之中。也不知道门主在不在。休要再提门主，若不是他勾结宫中势力，净明道岂会落得如此地步？老夫有话要问，你来回答。老先生请问。你便是净明道当今大长老尤弘一？正是晚辈。刚才与你们交手的，是否为幽冥教教主于正海？就算他化成灰，我也认得。我净明道数千修行者，如今这个下场，还请老先生主持公道。你请老夫主持公道？老先生能逼退幽冥教的魔头，净明教遭此大劫，其他名门正道早已会被魔头剿灭。到那时，天下大乱，民不聊生。还请老先生帮帮我等。